这就是华人玩车天花板的实力吗？Mike 大佬又提新车，普普通通，价格不高，360万欧元而已。就在近日 ，Mike 大佬发视频晒出刚交付的手表。没错，这就是顶级 Hypercar 布加迪陀飞轮的配套手表。它由布加迪与美国知名珠宝品牌 Jacob Cole 联合设计打造。光是这一块手表就价值34万美金，全球限量150块。一块手表就能买一辆迈巴赫，这你受得了吗？而等待交付的布加迪陀飞轮更是夸张。作为布加迪的最新旗舰车型，其搭载一台8.3升自然吸气 V16引擎，它将与3电机组成插电混动系统，综合功率高达1800马力，0-100加速2.1秒，极速可超444千米每小时。可以说，它代表着现代汽车工业的最高水平。官方指导价360万欧元。哦，对了，还有网友在评论区问 Mike 有没有实力结清7个亿的购物车？大佬是这么回复的：感觉 Mike 大佬的实力起码是 A12级别的了。